实体呢？哦，这个大家要记一下。哇，当然还有很多方式，不止这些。好，我只是临时想到这些就可以写一下哈。比如说，可不可以接洽活动跟讲座，可不可以？可以哦。李明活动千万不要小看，因为上几个礼拜前我就有一个伙伴，他就开始接李明，那个里长超好谈的啦。你只要跟他说，你可以帮他弄一个什么妈妈什么活动，有没有？哦，他帮你找100-200个妈妈来，你都不用出力气啊，比网络行销快多了。所以好好的想想实体行销也非常非常重要，因为我们会出人嘛，而且我们去的人的讲师能力绝对是销讲能力一定要一流的，不然出去也是浪费。OK， 哦，好，然后再来呢，企业内训可不可以？可以啊。比如说有一些企业他们有需要，比如说我们的课程觉得适合的，像我们现在跟那个 Emily， 我们现在就在还有 Nelson 这边他也出了很大的力气就是我们去研发了一套课程，叫做什么 Google 云端工作术的课程。这个课程不是针对网络行销的人，是针对什么？企业内部员工可以提升他们的工作效率，让他们懂得怎么用 Google 所有上面的工具。各位，你认为网络行销的市场大，还是这个课程的市场大？Google 云端这种课程的市场才大，而且企业怎么样 ？Emily 常在讲的，企业有钱啊，不做企业要做谁？对。关于这一点，我深受他观念的影响，每次都会被他说服。OK， 所以那个 Emily 现在也在帮中国文化大学就是规划了一个12个钟头的那个 Google 的一个工作术的一个课程。那我们现在也在把它的部分，然后跟我们现在这边的部分兜起来。再变成一个可以推到企业内训的课程，所以这样的课程现在在市场上，各位知道吗？你相不相信没有人在教把 Google 教得很完整的，没有人在教没有人在教，所以我们这边跟艾米森，我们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想法，就是什么？这部分我们只要做得好，有没有 ？Google 这个课程只要做得好，我们有可能会是市场上的唯一品牌。那你知道吗？大家推会有多少推吗？会有多少推吗？超好推，因为老板都一定要花钱让员工怎样提升啊。那你不要跟老板讲网络行销了，他叫我员工去做网络行销，对不对？所以一定要开发这样的课程。所以你也可以接企业内训，还有什么？可不可以多参加一些活动？广结人脉可不可以？可以啊，但是我们一般现在各位千万要记住广结人脉不是只有教学员千万要去认识主办单位，这个很重要，因为要直接抓什么？抓头，因为你把头抓起来，你跟他讲我们平台上有什么课程，我们讲师的阵容都是第一品牌，什么样子？你觉得他跟我们合作的机会大不大？大。那以后他只要什么活动，这条线是你接的，以后他什么活动，我们邀请我们去讲个30分钟1个钟头，我们就把我们产品也丢出去了。对不对？成交你就有赚钱了。所以不要只是认识学员，要懂得认识主办单位，这点非常重要。那有些产品也适合各位，你可不可以看广告？可不可以？可以啊，有些产品你也可以自己打广告也不是很多钱如果你网络真的不是那么懂，花点小钱打个广告就有人了，对不对？还有什么学校讲座可不可以？可以。这个我们有一个伙伴雅曼，他前天打给我，麦克。哇！我跟你讲一个天大好消息，我干嘛？我接到3个学校了讲座。他说我跟他讲我们风创业的概念，他们很认同他要我们赶快去跟他们的明年6月要毕业的学生赶快去讲这个概念，还有他对我们的课程，我们刚讲那 Google 什么云端工作术，他们很有兴趣因为他们觉得学生毕业前先学这个，出去就很有竞争力我说太好了，恭喜，赶快接。那他把这个活动，假设一个文化大学这个活动接下来以后，对不对？那有可能是邀请我或 Emily 去干嘛？对不对？那我们就去啊。那现场如果成交了，该拨联盟奖金的就拨什么？就是联盟奖金，对不对？这样子而已然后该产品提供者赚的钱，他就是该赚他的钱嘛。该平台的费用就给平台，就这样子。所以这样是可以帮助他非常轻松的做行销。这个大家千万也不要小看它。我不是叫大家每天去路上发DM不要做这么 low 的事情，而是你要去发那种是什么？你要去发的 DM 的场所，一定是像那种，比如说你知道，
我们的产品假设因为假设我们有理财产品，对不对？理财产品如果是有一个，比如说世贸办一个什么理财博览会，有没有？好，去的都是爱理财的，有没有？请问一下，那个下午4个小时值不值得花时间？值得，超值得花时间的，这个找出来，所以你只要看看这些大展场哦，时间固定下来，你看有哪些主题有没有跟我们的活动是比较有相关的？其实1年不会太多啊，就那么几场，就把它打勾就好了，对不对？那你需要制作DN，你觉得有这个活动，你就可以来跟团队怎么样说？这样活动 OK 制作个DN好不好？那你觉得我们会不会做？会啊，一定要做啊，对不对？所以你也没有这个后勤资源的问题，对不对？因为平台都会帮你们处理。好，那都是理财的人，你去发DN，这个收集的名单是非常好的，这几个小时是非常值得投入。OK， 好，所以这个是在实体行销的部分，我们给大家一些建议，当然方法还有很多，哦，就自己在发挥，自己在想。